自家的小院烧烤外面就颜色，嘎嘎香的幸福感，咱们懂吗？这就是东北夏日的快乐。今天上啥呢？看看了吗，小马？我想吃烧烤当我的嘴替啊，这我可太愿意了。安排夏天烧烤就得室外走，来朋友家的后院吃小野串。烧烤一到位开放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太爽了！这烧烤水平，开个店呗。这是什么呀？特意为你准备的。哎呀，烤羊腿啊！谢谢你啊，哥们儿。必须的，我给你爷爷。哎，说了，嘎嘎香，尝尝是不是当年那个味道？可以啊，火候把握的行。那香，这猪腰板。对。不是，这个好吃。我有。把这猪腰好吃。再搞点小海鲜呗。今天自带背景音乐，你们嘎。还是下一遍。个头老大了，我的妈！这个血。脏不脏？好哥们儿啊！20年了，就好的比俺老公还好啊。谁在烤？让你俩气就。好东西，来口这个小羊腿呗。小苹果接进去。主食就来点小面条呗。今天这个宽面挺好看的。这面条怎么那么香？哎呀，啥？全是屎？来吧。这么些年还爱吃独食？我来点。不来吗？你不胡吃吗？不胡吃，来。哇！哎呀，你是真不小我。哇，那20年的朋友了。好吃吧？小苹果，这个呢？这个来不了。黄血的。老鲜了，继续。不错，是吧？在这儿。谢谢你，老婆是真好。哇，还冒热。哎呀，喜欢今天视频的话，别忘了3连。我下去看啥呢？吃上面的菜。